但我的猫很喜欢玩水，我就会很生气，踩的全家都是脚印，气死我！我现在学它。好，准备三二一，点。这是我唯一笑的最开心的，一直笑整天笑最久的 MV。后来发现，原来笑比哭还难。全世界的人都一直看着你笑，然后你还要笑得很自然，完全没有僵掉的状态，其实真的是很有难度。有了你，我的生命就像永远也不很难呢。可以，是这个。只担心泡泡糖吹不出来，因为其实我们两个很近的时候，彼此都在看对方的舌头，那个泡泡到底要不要吹出来。因为两个人要同时成功不容易，就是对，我要去想说他这个有没有机会，厚薄度 OK 吗？对，吹得出来吗？大概可以吹多大？对，就大概要去算这个。对，而且我看着他的那个舌头，有一次伸出来的时候，全部都是气喷，根本就没有泡泡。呼吸着一样的